3级没读个，完了弄哎，凶的是没凶个，这钞票我吃拿碰够你，那拿啥子能碰够你？那么伊拉口头的，口头说嘛，3年说我要报警啊，我要报警啊，实际上叫要2位听不得的嘞。被害人陈老太已经死去，人们只能根据他平时的习惯来猜测当时的一部分情况，而谢斌则是这样说的：我并没有想杀死他的，我只是当时他不是在那里叫人嘛，然后就心里害怕，就卡在他喉咙，他不要叫，不让他叫而已。开始是用只手掐住他的嘛，后来他还能叫，就是声还在那里叫，我就用2只手掐住他的嘛。后来就1分多钟后，他就那个没反抗了，我就松开了嘛。他又不是我一下就掐死的，那时候他在出气嘛，然后就看到就拿耳环，就把那耳环拿走了嘛。那么，到底是见财起意，还是害怕老人报警动了杀念，最后将金饰掳走？这也存在着一个很大的疑问。而最终，为何老人的裤子不在身上？谢斌也做出了解释。本来他是那个不是在说话嘛，然后他就不是突然一下子自己就把裤子解开了嘛，就在那里拉肚子还是什么，就自己在那上厕所拉便了嘛，是这样的，是这么个情况。然后我当时也认准嘛，就也没管他。我说我帮收拾好就走，你在这待一会儿，你不要叫，这样。然后就他一下子就叫了，我就掐住他了嘛。现场法医勘定下来，没有发现就是被害人有过被性侵犯的那个痕迹。之后，犯罪嫌疑人谢斌就跑了出去，把掳走的金饰品卖了钱。殊不知，没出6个小时就被警方抓获归案。那么，到案之后的谢斌，他的行为该怎样认定呢？公安机关的认定的是故意杀人。我们在这个案件的审查过程当中呢，发现其实是应该还有个罪名，因为到后面这个拿走被害人身上的财物啊，实际上也是属于一种盗窃行为。所以我们是感觉呢，这个应该是一个2罪，应该数罪并罚的一个案件。对于故意杀人的定罪，谢斌也为自己做了辩解，称自己只是害怕老人报案，于是捂住了他的嘴，并无置老人于死地的想法。对此，上海市奉贤区人民检察院的检察官做出了解释。有些人呢，我就是要过来把你杀死，很明确的。有一些人呢，实际上他可能不想把你杀死，但是呢，他有一个间接故意。举个例子，他明知他这种扼压颈部的长时间持续的行为，而且是对一个老人，他有可能会造成他这种死亡的一个结果。他放任这个结果发生，对，可预见的。那么他又犯了，而且积极在追求，因为为什么他实施了一个积极的一个行为，这个因果关系完全能够证实他有这种所谓的间接故意。